是来闹事的。 小老板，这杯我便先饮了。如何如何，我这酒醉名天下，确实是好酒，在我此生喝过的酒里，可排前五。第五？那你告诉我，第一是什么呀？天启城，碉楼小筑，秋露白。秋露。 自以为好酒只能品一味，而碉楼小筑的秋露白，却能品出三味。待会儿说酿出一壶酒胜过秋露白，足以名扬天下。<笑>小老板若有机会去天启，可以一试。怕是没这个机会喽，我家人是不会让我回天启的。哦，回。 真是好酒啊！我可真是个酿酒的天才啊！诸位，不饮一杯吗？这圆正确实清爽回甘，确实不错哈。那边那位店小二，请你喝杯酒吧。来找事的。啊？ 有酒就行了。石元正，好酒，不够。 追虚强，你这家伙，都说了不让你打，你还打，你可赔钱货。